病者脉浮，就按他的脉沉在底下，好，脉浮。如果这个浮脉沉在底下是很细而且复古，那是积脉哦。它这个脉是浮，沉在底下，沉在骨边，你一按它就没有了，就叫浮脉。其人呢，欲自利，力反快，虽利呢，心下蓄兼满，这是流饮欲去故也。甘遂半夏汤。啊，诸位呢，你要什么时候用甘遂半夏汤，什么时候用石枣汤，你要问我最清楚，因为我常常在用。好。我有一个病人呢，跑来，小姐长得很漂亮，好，这个瘦瘦小小，你看她是瘦瘦小小哈，咳嗽，在我面前就不断咳嗽，好，那咳嗽咳多久了？哦，咳了好几年了，啊，气喘了，一直气喘20几年了，好，然后咳嗽是伤身，伤身就是，好，我发个声音你听听看，比如说我们咳嗽有几种。胸腔里面有龙痰，对不对？是抽烟啊。好，那如果是水，咳嗽是散开来的，伤身。啊，我们工商绝真语嘛，哈，伤身。一摸他的脉是血脉，知道是水。然后病人的呈现的症状呢，好，他说，我就摸他的肋，说你。胸肋会痛，他对，他说我呢感觉上身跟下身是分开来的，我是2个人，上半身1个人，下半身1个人，中间呢一个东西梗到，我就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可是就是难过了20几年，哦，石枣汤症嘛，对不对？看看这个小姐那么瘦小，石枣汤开1剂8颗，大概1000的量，就吃下去啊，哦，好像有好很多。但是没有完全排掉，剂量不够。你看看那个，所以每个人都不一样哈。石枣汤我们在用的时候，后面介绍到石枣汤，我再跟诸位讲剂量如何。他水一清掉以后，他才吃1剂，给他吃1剂啊。他第2天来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哇，我20几年来没有那么轻松过。可是呢，吃完了药以后，我很奇怪，我会感觉到说，我只要喝水，水就回到胃里面来，就是这里讲的。”欲自利，力反快，虽利，心下蓄兼满。我们把它清掉以后，它上吐下泻，不是自利吗？但是利完了，水还是在那个地方，又跑回来，这就是有流饮还在里面。所以它又跑回来胃里面，在胃的里面一直在累积水的时候，我一看，把它改成甘遂半夏汤。好，如果我们严格来区分的时候，石枣汤是在肺底下有水，病人不能平躺，一定是坐在那里。甘遂半夏汤呢，是在肋间里面有积水，肋膜的地方有积水，好，让你区分，这样你会比较好处理。所以甘遂半夏汤呢，病人还可以躺平；石枣汤病人不能躺平了，这是帮你区分这2个的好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方式。好，那这里甘遂半夏汤呢，好，这个诸位呢，剂量呢，一般来说，1剂的剂量，甘遂是1000。啊，甘遂是1000，半夏呢2000，啊2000，那这个用芍药呢也是2000，好，甘草呢也是2000，那这几味药呢用水2碗水去煮成1碗，煮成把渣渣去掉，然后再放蜂蜜，好，2个混在一起，再煮成1碗。就是这个煮法是不是跟乌头的煮法是一样？这个时候一定要用蜂蜜来煮这个甘遂半夏汤，才是真正的甘遂半夏汤。这是原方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病人吃了这个药以后，有甘遂的药，病人一定会吐泻，同时来。好，那这个蜂蜜来煮，蜂蜜可以解甘遂的毒，甘遂的毒。这个甘遂啊、原花、大戟都是很凶的药啊，很凶的药啊。但是呢，如果这种病人呢，如果你没有用到甘遂半夏汤的话，这个病不会好的啊。所以肋间，这个在肋间有积水的时候，甘遂半夏汤开给病人，这个药开出去的时候，诸位1剂1剂的开，给他1副就好了。
啊，你不要给他说啊，老师他住得很远，给他3副，啊，那吃这个太过了，好，太过了这个，好，这个不好，好，这是流饮，好用的，好。你看这个处方，你说用白芍厉不厉害？好，它这个处方怎么来的？利用白芍在肋骨的地方，我们那个肺的下方，我讲过了哈，肺的下方，任何的脏的下方都是阴，所以你用白芍这个酸收的药，白芍一下去，等于是这个里面很多好像海绵一样，白芍一下去，好像把那个一挤，那水就跑出来。会有用白芍，以后后面还会很多，好，很多地方用到白芍，然后他就不用桂枝什么的，他就用白芍，因为白芍酸收，一挤它水出来，出来以后呢，这个加上这个半夏，好，半夏沥水，然后泔水把它整个通通导出来。那怕泔水呢，半夏沥水的药很强，造成胃里面肠胃的津液没有了，放甘草下去，那处方就这样来的。好，所以诸位呢，用处方的时候一定要知道如何用药来搭配起来，来调和病人的身里面的阴阳。当你把病人的阴阳调和到正常的时候，病就好了。所以一定要知道什么药叫做阴，什么药叫做阳，什么药跟什么药配在一起是阳药，什么药跟什么药配在一起是阴药。好，一定要知道这个，这就是技巧了。好，那我们经方家这样讲，温病派没有这样子啊。啊，温病派反正都是滋阴啊。好。